首先，我们来为大家介绍一下可服 100B 胎心仪这款产品的主要配件，有包装盒、主机、探头、电池、耦合剂、说明书使用手册、合格证。仪器有2个提示灯，分别是电源工作提示灯、电压不足提示灯。当电压严重不足时，此提示灯亮。按音量调节键，左键调大音量，右键调小音量。如何寻找胎心的位置？小于16周，从腹部最下边毛毛的边缘开始向上面找，怀孕时间越短，越靠近毛毛的边缘。听胎心的位置会随着胎儿的长大慢慢的上移。16周到24周，在肚脐以下的部位找听胎心的位置，一般从妊娠线的中间部位及其两侧开始找。胎心一般在胎洞的另一侧，如果腹部左边感觉到胎洞，在右侧找胎心；右边感觉到胎洞，则在左侧找胎心。24周以后，在肚脐的周围寻找胎心。胎心仪使用方法：可服 100B 胎心仪，12周以上就可以听到胎心音了。因为宝宝发育的情况不同，部分孕妈可能需要16周才会有胎心率数值的显示。将仪器和探头连接好，按下开机键，再用手指抚摸探头仪器，有数值和声音代表仪器连接正常。开机后，在探头上抹上适量的耦合剂，平躺下来，胎心会更容易找到，听胎心的效果也会更好。测胎心率需要先听到胎心音，探头和皮肤摩擦产生的数值并不是胎心率。注意探头部分和皮肤完全接触，用一点点力气按压肚皮。听到胎心音后，探头固定下来5秒左右，再看数据。正常的值一般在120到160之间波动，30左右的数值是起血流的声音，在其附近可以找到胎心音。数值在70左右的妈妈脉搏，应该换其他的位置再次寻找。区分胎心音、起血流、腹部动脉的声音。胎心音是节奏比较快的有力的咚咚声或者轰轰声。仪器显示一般在120到160之间。起血流是节奏比较快的，像吹风或者流水一样的声音。仪器显示一般在30左右。腹部动脉节奏和妈妈的心跳一致。仪器一般显示70左右。胎心仪应该保持怎样的使用频率？每天早中晚各听一次。如果遇到胎儿胎动情况异常，也应该及时监听。找准胎心位置后，每次听1到2分钟即可，不要超过5分钟。使用时，扬声器不要放在肚皮上，因为主机扬声器发出的声音会通过肚皮传给宝宝，影响宝宝的休息。为什么没有胎心音也会有数值显示？胎心仪的探头是非常灵敏的，特别是抹上耦合剂以后，即使非常微弱的震动也会导致数值显示。胎心仪就是利用这个原理测量胎儿心率的。由于胎心仪无法区分胎心和其他震动，所以我们找准胎心位置，听到像小火车一样的胎心音以后，仪器才能正确测量胎儿心率。为什么胎心率会突然升高到200以上，然后恢复正常？突然上升到200，一般是胎动导致的胎心率瞬时冲高，一般立马会降下来，不用担心。
如果超过20分钟还是居高不下，就需要咨询医生了。找不到胎心位置怎么办？先确认下自己的怀孕时间是否已经足够，然后再参考使用手册找胎心。胎心在早上会比较容易找到，找不到胎心的妈妈可以在早上多多尝试。